是以为你还是年轻时的样子，风里雨里为了生活而奔波不止，岁月洗礼你仍然是那时的你，我的嘴边何时多了句注意身体。从看他人下起了雨，我不会低头，因为我知道有一个人会守护着我，就算有一天彗星突然撞向了地球，没关系，只要有你我的一定很美。拜托别让他一番努力后换来些奢求，对他好点吧，他舍得让你走。暗恋心扉，后你就这样来了道心的贼，突然袭来就让我没有防备，我的心被你掏了无怨无悔，谁能够体会最好的让他留在回忆。我曾经想冷静世界，直到我爱你，最后我们没能在一起。可是想要带你去浪漫的土耳其，然后一起去东京和巴黎。